困了，它要睡了，已经们。哦，对不起啊。好奇没有牙的猫猫怎么吃猫粮啊？胖胖咋吃的？晚上好。猫猫的话呢，那个牙它只是用来撕咬肉块的。猫猫的话呢，就是一般来说，它吃东西都是直接吞咽的。给大家看一下烘焙粮的适口性，听到了是不是？它直接就吃了。哎，好啦好啦。你不在我们直播间，这些帽子没有一个猫猫戴，还得是你啊，对吧？真好，有你真好，好胖。给大家抽一个。烘焙粮的适口性也是非常好的哟，邻居们啊！哎啊，帽子给我压扁了，来，抽一个。经顾考不考虑出